场，居然还能排第八，对，居然还能排第八，因为之前的这个基础啊，底子实在太足，对方一半的进攻火力，对，杨宰、哎、就得我都上去了，看看约瑟杨那边什么情况，哎，站起来了，但是还是什么情况都有可能发生。约瑟夫杨，哇，这个号称进攻转换，再来看约瑟夫杨小打大出进去，这球拉球衣了，而五号位约瑟夫杨拉开，又是拉开一侧，小打大，但是打中阵不好打，舒服，再分分到了约瑟夫杨的手里，前场转换二打一，杨怎么打自己干吧，又是很。约瑟夫杨好脚步，哇，哇还有半线，张辉回传，哎呦漂亮，上抢，怎么样？扣一个，对的，新手的暴扣，分拿十二分。今天山东真的不需要任何阵地战，就是反击加篮板。对，回传球，梅尔丹没有三分的能力，还得找杨。又进来了，杨漂移中距离，哦，二打，哎，这么客气啊，盯人太累了。今天山东队的三分球十二投七中，约瑟夫杨再造犯规，张辉得分上双了，又出进来了，哎呦！你在这个位置要球，我给你干嘛呢？杨再来底角的三分球出手，好球，又要回来，哎呀，还有剩下的时间，江苏十二秒的进攻时间，约瑟夫杨。面对张辉防守，后撤步三分球出手，杨、哦、呢、哦？绝对不会下去休息。这场比赛，哎呦，杨啊，这球没出过手。约瑟夫杨再来，又是单打陶万林，身体底下，哇！转移球给了低位龙科，哎呦，杨又抢下来了，杨的第六个抢断，这就已经五十一分，五分了，不错了。哇，又转进来了吗？啊，真能进来啊！哦，太难了，跑出来接不到球，只能还是自己来。嗯，这个呀，又放这个占了一个进攻篮板，然后把球放进。梅东只霸篮下，这个叫徐静宇传，哎，断又断了，抢断，反击，继续找杨，上来掩护，又拔中距离。梅东今天二十六分了，哎呦我，哦呦杨啊！王林十四分了，约瑟夫杨外线的三分球，哎呦，机会！约瑟夫杨再次造哇，二加一是七，哎呦啊什么？第八个抢断转换，再来一双手扣篮，还能排第八，对，居然还能排第八，因为之前的这个基础啊，底子实在，就是今年这个排名争夺这么激烈，嗯，复赛以后山东实际是实战只胜了三场。居然还能排第八，对，居然还能排第八，因为之前的这个基础啊，底子实在太厚了，真的，因为。